7点15，今天起得好早啊！牛奶，哪一点最好看的？1个鸡蛋，2套。今天要做西多士。然后把它盖上一层，觉得1个蛋就够了。西多士我们用的是黄油，不用黄油是可以的。均匀蘸上鸡蛋液，刚刚好吸饱了蛋液。好啦。好看吗？这是西多士。7点33，公主请起床。弟弟，好了，那我换衣服。过来吧。再过来点。会吃的，会吃的，吃40%吧。喝咖啡前我们也要晃一晃，让它的奶和它的咖混合的均匀。天大树，给你的卡片弄好了，你自己写上名字，再写上一些祝福的话，知道吗？签名。签名，对，你自己写吧。那妈妈先去学校帮忙，你自己一会儿过来啊。8点08分，其实也不早嘞。谢谢。8点13到学校。老师要送玩具，我来了，嘿嘿嘿。受不了，受不了。你先摆一下姿势。是呀。赶紧去吧。啊，拜拜。又往学校走啦。送书包。那倒是没有。哎，就摆摆。要玩了吗？别乱动！我觉得，哎，你给我来一个。一共12箱，上不标。谢谢你啊，好，哎，你们几点？